又到了观众朋友最喜欢的汽车小学堂的单元啦。今天我们一样要邀请呢庞德老师还有小坦这2位汽车专家，跟大家好好来分享一些汽车的相关知识哦。那今天我们要讨论的内容是什么呢？那就是呢，其实很多喜欢车的朋友，甚至于自己 DIY 的朋友都喜欢做的，这就是避震器的部分。而且避震器的改装啊，基本上呢，可以增加你在操控性上面的更大的一个乐趣哦。所以呢，在避震器的选择上面，到底有哪几种呢？还有避震器要怎么样来保养，甚至于要怎么样可以延长它的寿命呢？我们今天要一并的好好的跟大家来讨论。那首先呢，要问一下小坦哦，那有些车主他们会遇到说，开车的时候发现前面2个轮子啊，突然会发出那种扣扣扣的那种声音，是不是因为合上头或者是避震器出了问题呢？一般来说，我们前方2个轮子发出异音的话，其实有很多可能。那如果是连续的减速波，则造成声音会比较轻微，没有那么扎实，这样那大部分都是三脚架上面的合上头磨损。那如果你是声音比较扎实，这种空的声音，那大部分有可能是这个所谓我们避震器上座，这个上座上面有个缓冲橡皮，橡皮已经触底了。就是它2个橡胶，其实它是中间这个固定点它是浮开的。那这个橡皮一旦久了，它压缩变形之后，它就会产生它撞击的声音。那还有另外一个可能，这个滚动的培林也会造成异音。那如果它久了变形，或者是它已经咬死了，这些都会造成你所谓我们在开动的时候前轮会发生一些扣的异音。那我们一般来说会我们的判定会依你声音的扎实度、密集度而去做一个。适当的做一个检修的部分。之前其实那个庞德老师，你也有那个避震器上座发生了一些问题，所以有发出那种扣的声音。可是我们要怎么样辨别到底避震器是不是出了问题？还有时候避震器会有漏油的现象，是不是因为使用的期间过长呢？是，诚如我上次跟各位分享过，就是我今天开来这一台 F10 嘛，哈，就是有扣的声音，所以就完全跟刚才小坦兄提到是完全一样，就上座那个地方，哈，因为你这个避震器的这个轴心嘛。它直接锁在这个上座的正中央，哦，它这里有哈，锁在这个正中央。那吃力的时候呢，就是吃中间这一个，好，这个轴心的部分。而这个轴心呢，好，如果是麦花臣式的话，这个地方除了外边跟橡皮有接触之外，还有一个 bearing， 好，我们叫bearing 骨啊，就轴承在这个地方。所以呢，如果是麦花臣支柱式的话，你这个避震器的上座出声音可能有2种声音，一个是小坦讲，就是橡胶碰橡的咚咚咚。一个是很尖锐的咔咔咔咔咔咔，那个就可能是培林的，对培林这个轴承，对这个培林 bearing 哈出声音，所以这个都要去判断了哈。那刚才小坦也有提到说，对我这个我一定要跟各位先说明一下哈，这一部看起来很有历史的遥控车哦，对，这是庞德我自己呢，我国中的时候，哇，这大概30年前的事情哦，还维护得很好。对我国中的时候我玩的那个电动越野车了哈。但是呢，我为什么常跟各位用模型车来分享？就其实这种模型车它的所有的结构，好，就是跟真的我们开的车是一模一样，它只是缩小版而已哈。所以我们就一样来看，好，我们讲说如果会扣，出声音一定是你轮子压到凸或者是凹的物品，使你的轮子怎么样上下移动？上下移动的时候呢，出声音嘛。那你看哦，好，我们仔细看这个结构哈，你看你上下移动，哇，会动到东西可多啦。1、2，好，转过来，3、4，然后再翻过来，5、6、7，还没数完哦。这边还有这转向方这个拉杆哈，8、9，还没数完哦。我们数到这边已经9个点了，所以任何一个地方它都是跟着悬吊移动的。所以只要出声音的时候呢，说实在，刚才小坦兄讲完全没有错哈，不是说。很轻易的可以靠什么尖锐声啊，或顿挫声啊，或靠经验告诉你，那都是骗人的。所以真的比较专业的店，他们甚至会有听诊器。比如说我刚才指出9个点嘛，他们就有9个地方粘一个好像类似听诊器的东西，对，9个点，然后接到小坦可能看过那个机器哈，然后各拉一条线像耳机线一样，拉到车子里面，就 point 1到 point 9，然后呢去开，然后声量会跑出来，才能够抓得出来。所以说到这边，就是说，其实抓异音不是很容易的事情。那我们今天主要的主题是讲避震器嘛。是。那避震器的话呢，如果说我们现在先排除掉其他的，不管说是上座也好，或者说那一些合上头啊、拉杆也好，
我们单就以避震器本身的这个异音的话了哈，因为避震器里面它基本上就是一个阀门在移动，然后呢油经过那个很小阀门中的一个很小的孔洞，就经过它的时候，孔越小，阻力就越强嘛。对。所以呢，今天如果说避震器本身发出声音的话，早期的时候会比较像有点流水声嘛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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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所以那很熟悉。水滚的声音。对对，好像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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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在车内听得到哦。听得到。对对对，如果严重的时候，你这样压哈，去压它，压得下去。好，里面就是那个油在滚动嘛，所以如果咕噜咕噜的话，表示它出声音了。那今天如果是漏油的话，好，我们可以翻过来看哈。来，我慢慢来哈，我们这样，我们做个动作给大家看好了哈。来，其实呢，我们今天在做动作，上面上都是车体嘛，底下是轮轴嘛，所以你在运动的时候，就这个轴心的长度会改变。好，要压下去，变短，然后放掉又拉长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你看这个轴心是进进出出的，然后里面呢全都是油，好，全都是油。那油是什么呢？来，我们又要看这个遥控车了哈。来，我们做点分解给大家看哈，慢慢做哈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哈，这个避震器呢是避震器筒身跟弹簧做在一起的。来，我们做点简单的分解哈。我要强调呢，这个遥控车跟真正的车其实基本上是一模一样的东西。好，是一模一样的东西，我们分解给大家看哈。好，小坦帮我忙一下哈。好，来，好，我们看到这里，我们看一下哈。今天你弹簧去压，好，受力的时候会压，然后怎么样会反弹嘛？对。那反弹，你有没有觉得它有个阻力拉的？要不然应该碰一下，非常快才对。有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就因为里面，来，我们转开来看哈。好，来转开来看呢，它里面真的也有一模一样的东西。对，一模一样哦。来，我们看哈，我们看到，来，我转过来喽，你看，好，我觉得整个盘子哈，这里有油哈，我们看哈，有没有？里面还有油。好，里面就有油，对不对？想说模型车。所以我们真的车的避震器一模一样，里面就是油。然后呢，我们再仔细看里头哈，不知道拍到里头吗？可以吗？哈，来，我现在压缩哈。哦，那个油就会对，它是不是有阀门在推？有阀门在推，对不对？好，镜头带得到吗？好，有哈。好，所以呢，真的避震器一模一样的结构，我们可以发现避震器上端跟这一端的轴心，它内部筒身里面满满的都是所谓的液压油。所以你想就好，不管上面这个地方密封的地方。尤其是轴心，这不断在运动啊，这里有一个所谓的油封，任何个地方只要磨损之后呢，都会漏油。那你看上面这个地方没有磨损的问题嘛，而轴心有没有磨损的问题？有啊，不断的运作嘛，对不对？所以通常这个油封呢就会漏油。但是当然我们今天呢，在漏油之前哈，可能就会出现，比如说我们刚才模拟的咕噜咕噜啊，声音，或者是说呢，你发现啊，我的车最近怎么开起来哈？摇晃的特别严重，好，因为我们想一下一个车子哈，你的弹簧呢主要是支撑车体的重量，对不对？我们今天放开是这样子嘛，你车子一落地之后呢，因为车的重量把弹簧压到，比如说压到这个50%好了，然后呢，今天如果说轮子遇到凸起会往上挤，对不对？如果轮子呢是遇到坑洞的话，就往下拉，对不对？这大家都了解嘛，哈。好，所以这个推升跟拉呢，就是靠这个弹簧的伸缩的力量。但是呢，我们刚才讲了嘛，你不要让伸缩太快啊，弹簧拉开放掉，噔，非常快嘛。那你看这个噔，如果是车子的话还得了，啪，摇得不得了。所以我们要避震器把这个左右摇晃呢，透过这个油压的阻尼把它拉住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如果说车子呢避震器呢漏油，那当然是坏了。如果没有漏油，但是你发现我怎么过个坑洞，过个车子这样蹦蹦蹦蹦，避震器已经坏了。所以不是说漏油才是坏，而是说呢，避震器的内部包括呢这个油品本来很黏哦，用久了它可能不断的高温低温，它变成稀释了。所以你同样的阀的孔洞没变哦，我浓的油经过一定阻力比较大，对，稀的油经过一定怎么样，阻力比较小。那油变稀了，所以阻力变小了，甚至有人讲说这个阀门呢，好有可能浓度没变，阀门孔洞可能磨损自己变大了。所以呢，阻尼变小，或者是说呢漏油，当然都是避震器损坏的征兆。那庞德老师，他到底是因为我们在这个用车的过程当中是激烈的操驾，还是说遇到不平路面的时候高速给它行驶过去，然后就哐一声，
那有可能让避震器会去受损呢？对，讲到这个，其实也是跟我在 F10 有关了哈。上次我跟各位分享，我这个 F10 就是本来它是避震器跟弹簧的搭配有问题嘛，所以我们过那个民权大桥的那一个所谓的桥接缝的时候，砰一下，说实在那是非常非常伤车的，小冉，我们爱车的人对，很伤。一过去，我们心中都非常的痛，非常的痛。对，因为大家可以想嘛哈，我刚才有跟各位提到说，今天弹簧在做上下运动的时候，第一个，好，弹簧本身的弹力会决定呢上下伸缩的一个幅度。第二个就是说，它在动的时候呢，阻尼越强，它就在伸缩的过程速度会放慢。但是呢，像刚才冠仪提到，就是说我速度很快过一个坑洞的时候，砰一下，小冉刚才有提到，是打到底的。什么叫打到底呢？我们刚才这个避震器，我们看哈，我们刚才打开的时候发现这里有一个，有一个橡胶在这里。对。这是干什么的呢？这个就是说，如果今天上面有上座，上座在这里哈，来上座在这个部位哈，好，本来是在这个行程在运动嘛，好，但是呢，你打到底的时候，棒，如果有橡胶的话呢，至少会抵在这里。对。那如果没有橡胶的话，那就完蛋了哈。你看哦，硬碰硬。对，它第一个，棒，但最极限的情况有可能会撞到了。而最惨的是呢，我们刚才讲哈。这一只芯它在桶里面，它是一个阀门嘛，它里面是一个圆圆的阀，然后在一个桶身里面运作。你今天打到底的时候呢，在某些情况下，有可能这个阀会撞到这个桶的底部，砰一下，这么严重，那避震器一定是完蛋的。对，所以我们今天必须讲说，激烈超架，尤其遇到坑洞的话，当然都有保护措施啦，比如我刚才讲的这个，甚至桶身内部也有一个橡胶，但是呢，对车都是一个非常伤的，尤其对车台，我们常讲那个刚性嘛，那个扭力。很多车改装车，小冉应该常帮人家处理，有些老车那个龟有没有？上座会裂掉。对，那个塔好蹬几下呢，隆起或者是裂开，都是因为激烈超架跟避震器过硬打到底造成的。所以如果说万一我们发现了，原来你车子发出异音，或甚至于你在行驶的过程当中会觉得异常的一个抖动的话呢，可能避震器坏掉了。这时候我们问一下小谭哦，如果说避震器坏掉的话，它修起来是不是非常贵啊？其实以原厂的避震器来讲，我们大家都不建议做一个维修，因为其实维修的成本跟你换一组的价钱其实是差不多的。那有些为什么会维修，是可能有改装的品牌，它有一些维修零件可以做替换。那原厂大概我们以国产日系车前面2只避震器换正厂件，替换下来连定位连拆工，大概2只大概落在1万块。那我们比较建议说，有可能我们一般来说，我遇到就是右边的避震器会比左边的先损坏。因为其实我们右边的路侧其实都会状况都会比较差，就是停路边说那个人孔盖啊，或者是你在开车的时候你会闪石头啊、闪路窟窿，你都是闪驾驶座，通常都是右边会先掉下去，所以右边的损坏会比左边来得快。可是你不要贪小便宜啊，我换一只右边的就好，我左边不要换。其实避震器就是要最好就是前面2只一起换，或者是你4只一起换，协调性才会好，因为2只使用的幅度是不太一样的。对，那我们一般来说，做完就还要做定位啦。那不要有的车可能有的会有是麦花臣啊，就一定要定位。那有的可能我今天是双 A 背，我本来车子就已经设定一个高度了，我换可能不会几何角不会偏差太多，我就这样开，可是那个都对安全性都会差很多。